如果是因为身份悬殊让儿子不能够娶田静，那我宁愿不要爵位。嗯。如果是因为两家的恩怨，儿子也希望能够因为姻亲结缘，让一切恩恩怨怨都过去，大家忘掉那些不痛快。他们能忘得了，我却永远忘不了。额娘，以前儿子说不在乎名分地位，或许你们不相信，但现在儿子还是这么说。在儿子的心里，能活得安详自在就足够满意了，儿子也只求这样。儿子从来没为自己求过什么，就这一样，额娘，就这一样，请额娘成全。明真，你大哥走了，现在这个家就剩下咱们母子相依为命了。这好日子还没过呢，你就这样忤逆我，你叫我以后还有什么好日子过？额娘，儿子不是忤逆，事关儿子终身幸福，千万求额娘成全。额娘，哥哥，寇正万岁！你把头抬起来，让朕瞧瞧你呀，可以吗？万岁爷吩咐就是旨意，抬起头。是你吗？你就是皇上？没错，朕就是皇上。长得跟咱们一样啊。小哥，大人，是大哥跟我说的，乱看皇上会被砍头的，我才不想被砍头呢，所以当然问清楚了。没关系没关系，童言无忌童言无忌。小刚，据施世伦告诉朕，那批阵营是你发现的，你可是立了大功一件，朕要好好的赏赐你。你说你想要什么呀？我什么都不缺，施大人帮我们把家修好了，比以前漂亮多了。如果我再贪心的话，回去一定会被婆婆骂的。这不同，这是朕要赏赐给你的。那我要像大哥一样，在顺天府里给施大人当差。世伦，你怎么说？万岁爷赏赐，哪有微臣说话的份呢？好，小刚，朕就答应你。可你现在要好好听婆婆的话，好好的念书，等你一籍贯，就到顺天府当差。谢万岁爷恩典，谢万岁爷恩典。恭喜恭喜恭喜真辈的。哎，石大人您不要客气，明真不敢当。哎呀，这是哪的话，当得当得呀。二少爷如今贵为贝勒爷，又派在南书房当差，前途无量，了不得。上座，请上座，请。明真今日冒昧打搅，是有一事想要请教施大人。啊，请教不敢当，真贝勒有话请说。是。请问施大人，我想知道那柳青阳的尸首是如何处理的？回贝勒爷，他是个死囚，虽然没有正法，但既已身亡，就按照一般死刑犯处置。若无家属领回，就葬在义庄后头的山脚下。敢问真贝勒，为何突然问起此事？既然真贝勒提到柳青阳这个人，下官也正好有一些事情还不明白。虽然这些事
都已经与案情无关，但是这心中的疑点不解不快，想就叫甄贝人。施大人千万不要这么说，明真知道的一定告诉大人。张雅告诉下官说，那柳青阳死前曾经痛苦地说对不起甄贝人，而甄贝勒一向就是厌恶柳青阳，却又未曾举发他。下官不解的是，那柳青阳为何一定要杀死齐贝勒？还有，那柳青阳与田间姑娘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不止丹阳一个人觉得奇怪，连阿雅都悄悄地问，说施大人认为柳青阳跟你之间呢，一定有什么关系。阿静，他跟我没有关系，我不要跟那种人有关系。那他干娘，不要再问了，他就像个噩梦，好不容易这场梦醒了，提他干什么呢？他做坏事得到报应，老天已经惩罚他够了。不能说。如果甄贝勒是替人保密，那下官也能替甄贝勒保密。他们是妇女。我想也是知情，否则不会如此相互。那柳青阳杀那明齐贝勒，不就是？对，他非要报杀子之仇。那田静姑娘知道这一切了？我跟她谈过，我想她是知道，但是她不愿承认，柳青阳也不愿与她相认。想不到这柳青阳如此爱护自己的子女。大人，眼前仇怨或许难解，但是骨肉亲情毕竟是天性，很难抹杀。我想过些时候，等怨恨不再那么强烈，田静就会后悔。我现在先将柳青阳的尸骨妥善埋葬，等到将来田静祭拜的时候，也不至于空祭孤魂。甄贝勒真是至情至性之人啊。不，我只是不愿意亲近的遗憾再一次发生在柳青阳的身上。甄贝勒如此为田静姑娘着想，可是那柳青阳却是杀害你大哥的仇人，难道你一点都不计较？大家都有伤亡，况且人已入九泉，活着的人再去计较来去，只是苦了自己，与死者何异？甄贝勒所言人情事理，下官收获不少。施大人您见笑啊。甄贝勒对田静姑娘如此用情，又不计较一切，何不立即向她提亲呢？这样子两家才能欢喜结亲，不就更好？我也想这样，但是我额娘反对。福晋反对，刘婆婆也不见得会同意啊。但是甄贝勒，难道你就让这一段姻缘如此错过吗？容属下送甄贝勒出府。哎，我也送过甄贝勒。你不用，甄贝勒慢走了。施大人请。好好是好。甄贝勒，小的有几句肺腑之言，想禀报贝勒。张雅，
有话请说，不用这么客气。我还是以前的明真。真贝勒，我知道福晋一直反对你娶田静，我干娘也不同意。我干娘一直希望我能跟田静成亲。坦白说，我自己也是这么盼望，而且盼望了好多年了。前些时候，干娘当着我和田静的面，要给我们定亲，田静却立刻回绝了。在田静的心中，一直只有甄贝勒。你们的身份地位本来就相差悬殊，如今不，这跟身份地位无关的。不错，这正是我要跟甄贝勒说的。既然甄贝勒不计较田静的出身，我希望甄贝勒能争取田静娶她过门。我并不是因为今日你我的地位有所差别才这么说。如果田静心里有我的话，就算福越加深，我也会全力以赴，绝不放弃。但田静心里既然没有我，我就盼望她得偿所愿。她喜欢的我也喜欢，她过得好我也就没什么遗憾。田静不能让我干娘点头，你要呢？求也要求得我干娘答应。如果连这点困难都不能克服的话，那田静我实在不放心交给你。好什么？啊，这是晚辈的一点心意。婶婶，你的心意，说来意吧。晚辈今天来是想向田静求亲，还请婆婆成全。这个少爷的话你都听到了，愿不愿意该给人家回句话吧。好了，二少爷，我们阿静没有点头的意思，你的来意跟你的心意都了了，请回吧。你还没有回答我，我一定要你说，田静，你愿意吗？你看到了？我不信。追呢？这个二少爷人品不坏，对阿静又那么好，我如果不让他们在一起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你还记不记得这里？
就在这里，你跟我说了亲近的事，你很哀伤，流了很多眼泪，我看了也觉得很难过。我相信你那是第一次跟陌生人说你的感受，说你的担忧害怕，说你对弟弟的思念。你相信我，接受，不当我是小妾生的孩子，那是我这辈子仅有的友谊。我跟额娘说过，让我来提亲，但她不肯。我知道你干娘也不会答应，但是我的心里已经有你，总不能装着没有你这个人，没有这些情。我们的情抵消不了我们的恩怨。不，我们两家是有些难解的恩怨，但那不是我们造成的。我不要用我们的未来来负担这些过错，那不是我们的错。田静，我这辈子非你不娶，我宁可不要爵位富贵，也一定要和你终老相依。大哥同样是死在柳青阳手里，我们都有亲人彼此伤害，如果我们都记恨的话，冤冤相报要怎么才了？为什么不在我们这里结束，大家重新开始，没有仇恨，没有痛苦，不好吗？这样不好，柳青阳也是这么希望的。田静，不提，这个人就不存在了吗？我已经将他的尸骨妥善葬好，他不会孤魂飘荡，只剩下不知道他女儿会不会一直怨恨他，不去给他上柱香。不管我额娘怎么说，也不管你干娘怎么想，我一定要娶你，我们一定要在一起，我不会放心把你交给别人照顾。答应我的亲事，答应我。你不懂，你不懂，但我愿意，我干娘也不会答应的。虽然是我娘生的，但却是我干娘养的。她把我和清静养大，没有她，我和青青早就没有。她是我的母亲，也是我的父亲，是我真正的父母。我可以一辈子不嫁人，但我不能伤她的心。你怎么说？希望都没有。我不相信我们只有这种结果，我一定要等到你点头。你一天不点头，
我等你一天，你一年不点头，我等你一年，你一辈子不点头。也就不在乎你会不会点头。明哲，明哲，回来以后啊，就一直没有说过话。那个贝勒跟你说了些什么？他不是来向你提亲的吗？怎么，干娘不点头，他就这么算了？不要再说了，这种事不会再发生了。没有了？你这么快就不喜欢他了？好了，干娘答应你就是了，别再愁眉苦脸的了。不要说了，干娘，仅仅是在王府里，我怎么可能嫁过去呢？可是，那个贝勒已经遭到报应了。我不要嫁，我要守着这个家，守着干娘，守着弟妹们就够了。就这样过一辈子啊？我只希望守着你们才是我的牵挂，我不要离开你们，我也不要离开我的家。这样就够了。哎，干娘怎么能够让你就这样过完一辈子呢？其实啊，那个贝勒对你还挺诚心。好了，干娘啊，也不再为难你了，叫他来提亲吧。干娘，这辈子我和明哲是不可能的，就算你点头，他娘也不会答应。什么？我不嫌他，他敢嫌我？哼，他这个不是什么玩意的老太婆，我非好好的去教训他不可。喂，你不可以进去，老太婆，老太婆，你不可以进去。哎，你那个娘呢？在哪儿？叫她出来见我。婆婆，额娘，这是谁呀？哎呀，这是、啊、是谁把这个老太婆给我放进来，到我王府里乱咋呼？笑话！我要不是看在你儿子的份上，我才懒得理你呢。我问你，你儿子要向我女儿提亲，你为什么不答应啊？我说你呀、啊、这才叫做笑话。我王府娶什么样的儿媳妇我自有主张，你女儿也配？我女儿哪点不配？我儿子是贝勒，你女儿什么东西？
我这里是李郡王府，你们又是什么破落户？额娘，少讲话。这是你选的人家，没有出身，没有教养也就算了，这连最起码的礼数都不懂。像这种人家，就是给咱们提鞋我都闲了，还攀亲家，做梦！你才是没教养的老太婆呢！我告诉你，要不是你儿子诚心诚意的要娶我的女儿，我那正眼都懒得看你一下。那你为什么要来看我？滚出去！把他轰出去！听见没有？你不要为难明真。我说完我要说的话，我就走。你就是求我留下来啊，我也不干。哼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哟，又端起王府的架子来了。哼，王府又怎么样？这王亲贵族又怎么样？不好好的做人做事啊，皇帝老子来了都会垮台。你呀，满脑子的出身家世，你看你把你那个亲生儿子惯养的胡作非为，最后还死于非命，这天大的富贵又能怎么样？他有福消受吗？婆婆，哎，这是我们两个老太婆在说话，晚辈不许插嘴。你别你呀我的，你费尽心机想得到我那块地，要风水，要发达，结果又怎么样了呢？你又得到了什么呢？哎，这话说回来了，你没有我那块地换风水，李王府也没倒啊。这明真又当了贝勒，施大人说了，皇上对你们家更照顾了，还要让明真去当差，你那亲生的儿子有这种光彩吗？不是靠风水，是靠自己认真规矩，比什么风水都好。这个道理你懂不懂啊？要不让你来教训我。我还没说完呢。婆婆，哎，过来过来，我正要说你，你看看明真，这也是你的儿子，你对他有过一点怜惜吗？我都听说了，他不是你亲生的。你那儿子没死之前呢，你拿人家当废物，你现在呀，只有依靠他了，还这么自私自利的，只想到你自己。你为他配个什么贵族？你想过没有？他愿意吗？他会开心吗？哎呀，是谁娶亲过日子啊？你看你把你自己那个儿子养得乱七八糟，没干过一件好事，到处惹人嫌。你现在又想指使明真过日子？哎，你真心的爱过他吗？你真心的为他想过吗？你真心的希望他过得好吗？对，我是没什么出身，但是我的儿女是个个孝顺懂事，不贪不求不取非分。这些孩子们都不是我亲生的，可是我都当命一样的疼。我知道明真跟阿静的出生呢是有差别，但是他们有真情，明真为了我们阿静还愿意放弃爵位，这才感动了我。你这势力的老太婆，心眼里就只有你自己。孩子们不嫌弃我们老太婆碍手碍脚，愿意喊咱们一声娘，已经是老天爷的恩赏了，你还端着干什么呢？你要是不满意明真，你就干脆不要这个儿子。反正呢，你也从来没把他当儿子看，让他跟着我，我可满意得很呢。哎，可真是伤脑筋了，咱家最见不得这种伤感情的事儿，可怎么帮帮他们才好？哼，啊，这两个老的都一个铜一个铁啊，一只骨一只皮啊，两个都太固执了。啊，对对，
为了地互不相让，这还有话说啊？如今这可是一桩好事，竟然也互不相让。哥，是不是人老了就会开始糊涂了？哎，你干嘛直冲着我瞧？告诉你，咱家可还没老呢。我没那么个意思，您不是要帮着他们吗？是啊。哎，这事儿啊，只有您有办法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只有秦公公假传的圣旨，别人才不会怀疑呀。什么？你要咱家假传圣旨？没错，也只有您说了，别人才会当真呢。哎呀，蒋师爷，你跟秦公公说了些什么？哎呀，不懂啊。哎呀，公公，这可是好事儿啊，又不是要人命，积德呀。大家知道怎么做了，大不了事发之后让万岁爷臭骂一顿嘛。好，大家就这么办了。公公，您是说这件事连皇上都知道了？可不是，还把施大人找过来问话。施大人把情况都说了，万岁爷听了之后深受感动，认为明真贝勒可真是至情至性呢，就连咱家听了都差点掉眼泪。明真贝勒，咱家这是同情你，所以才特意过府来看一看您。多谢秦公公关心呢。公公，那您看，皇上会怪罪明真吗？怪罪，怪罪什么？要是明真贝勒真的不想袭爵位，要美人，依咱家看，万岁爷一定不会勉强明真贝勒，怎么会怪罪？福晋，您大可安心。明真多谢万岁恩典。别乱说话，公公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明真他不放弃爵位，又非娶田静姑娘不可，那您看皇上会怎么样呢？什么会怎么样啊？明真贝勒娶亲，娶他中意的就行了，万岁爷哪会管那么多呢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因为田静姑娘她的出身是……福晋的意思是，田静姑娘的出身不是贵族。我说福晋，可别这么说，要不然万岁爷的汪娘娘、马娘娘可都要埋怨福晋，说他们的出身不好。不不不不不，公公您误会了，不是那个意思，您千万别多心呐。大家是实心眼儿，不会多心的。福晋，你别想太多，大家已经见过明真贝勒，也该回去了。明真送秦公公。明真贝勒，那您要是不想袭爵位，可得早点跟万岁爷明说，也好让他老人家及早规划别人进南书房当差。秦公公，我们明真不是那个意思，您千万别误会。
不是那意思就好。让明真贝勒早点成亲也好，咱得安心进宫当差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无忌，您说是不是？国公说的对，国公说的是。有这回事儿？是皇上说的吗？是皇上的意思，臣妾听得很清楚，秦公公是这么说的。臣妾就是想来弄明白，如果明真真的娶了那个丫头，这皇上会不会又会后悔不让明真承袭爵位的呢？哪个丫头？我正想给明真选个媳妇儿，可不是什么丫头，我怎么会让明真娶个丫头？你说这是皇上答应的？是啊。去请皇上过来。查。启禀太后，幸好臣妾来问了，不然这笑话可闹大了。臣妾心里还在犯嘀咕呢，这事儿太后怎么会答应呢？莫不是……不，额娘，皇上没吩咐，奴才要请太后成全。明真，这是怎么了？明真，回太后，奴才喜欢上一个平民女子，她叫刘田静，是刘元堂的女儿。若是因为出身不许可而无法结亲，那奴才宁可不要爵位，也要娶她。启禀太后，明真她不懂事，不知道太后已经为他选好了媳妇儿，请太后成全奴才。明真，皇上驾到！奴才叩见皇上，皇上吉祥。启禀，谢皇上。儿臣叩见皇娘，皇娘吉祥。奴才叩见太后，太后吉祥。谢皇娘。谢太后。你答应明真不惜爵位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为皇额娘的话，儿臣也正想和明真谈这件事啊。微臣该死，请万岁爷降罪。秦公公完全是受到微臣的唆使。不，万岁爷，是奴才自个儿出的主意，胡说八道，哄得李王福晋误认为是万岁爷的意思，愿意成全明真贝勒和天静姑娘，全是奴才一个人，不关施大人的事。万岁爷要罚，就罚奴才一个吧。你以为朕饶得了你？是奴才该死。启禀皇上，秦公公和施大人完全都是为了奴才，奴才是真心愿意要拿爵位来换婚姻自由，请皇上成全奴才。奴才往后不想在功名利禄中轮回受苦，请皇上开恩。启奏万岁。好了，你少说两句。微臣遵旨。万岁爷罚奴才一个吧，饶了施大人和明真贝勒。明真的事朕早听说了，他是个多情种，朕也不想坏人姻缘，可你们这样硬叫朕点头，那朕以后说话还算不算呢？万岁爷恕罪啊，奴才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哼，不敢。朕看以后你也别到处假传圣旨，朕的奏章呢就由你批得了。万岁爷，奴才没那个胆子的。没那个胆子可以，那就放胆把这件婚事给办好。
省得人家说朕的旨意一改再改。谢过天地。施大人受家母所请，特来向婆婆求亲，还请婆婆成全。哼，你那个神气的不得了的老太婆怎么不来呀？怎么是怕我刘元堂的地弄脏了她的鞋子不成？婆婆别生气，这福晋是怕碰钉子，所以才请托施大人前来提亲呢。婆婆，你可别把施大人当成是李王福晋了。请婆婆成全。婆婆，明争贝勒人品气度都是上选，万岁太后格外的疼惜，不会委屈田间姑娘。福晋交付本府，婆婆有何条件尽管提出，本府一定代为预测。能不能喝这杯喜酒就看婆婆了。条件要谈条件是吧？别以为我老太婆没见识不懂条件。好，我告诉你，要娶我的女儿，一要八人大轿明媒正娶，锣鼓敲响到正外；二三里地的流水席，三天三夜不间断；三春夏秋冬宅院各一所，一辈子不许纳小，不能跟那个老太婆同住。怎么样，贝勒爷，你做得到吗？除了不能丢下我额娘之外，其他的晚辈都能做到。婆婆，要明争贝勒弃福晋于不顾，这在人情孝道上都说不过啊。除了这一点之外，其他的都好商量。我哪真的要这些啊，我只不过是试试他的诚意罢了。那这么说婆婆是答应了。哎呀，施大人都出面了，我能不点头吗？这将来我们要有个什么委屈，上哪儿喊冤去啊？谢谢婆婆成全，谢谢，谢谢婆婆成全。总算是大功告成了。太好了。我说大人，您当初说这刘元堂的风水绝佳，这会儿给改了之后，风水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啊？要是往后再有人看上这块地，那……哥，你摇头是什么意思啊？柳青阳他们将所劫来的证据藏在这里，而且所埋之处正好是这宝穴的结穴位啊。如今这挖地取银，地一挖开龙气尽泄，现在这里只不过是一块普通地而已啊。其实我也是在想，我在等，想看看这一条青龙它是如何发威啊。这么好的地穴，此地若不发，事无地理呀。可是他没发呀。不错，这谋害人命夺取，此地若发，事无天理呀。啊！对对对对，当时没发。伤痛原来是一道，莫道天伦天涯远。
自是亲情亲缘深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饰演施小红的侯秉莹。青龙回首已为您全部播映完毕，明天我们将为您推出新的精彩单元施工嫁妹。施工为何要嫁小妹？小红到底嫁给谁？皇帝想起旧情也绵绵，想要搁再来搭边。施工是硬软全部数，一心想要将小妹顾，因为若依照伊的个性，是甘愿去卖脸舞都唔愿做国舅，只好想出妙计来阻碍，鬼气公开来招妹婿。故事一日打出来，小红是气甲强要闹下海。皇帝这摆是去踢到铁棒，吃到筋。啊，秦公公夹在中是歹做人，急甲一尾敢若虫，尿尿酸，搁哭哭撞，两边报马，两边扛。吃青天，目睭处处，腮行啊看作蝴蝶路，想要利用机会来好业，下载翻身去弄掉饼。施工既然未输满汉全席，菜色有够多，有够花。悲惨的看了，换笑开，笑笑笑，这回要你笑到有嘴齿无下颌，有目睭无目眉。明仔暗八点，施工基案新单元施工嫁妹有够美啦！